和蔼, kindly, amiable. 她是一位很和蔼的老太太。她是一位很和蔼的老太太。服务员的态度非常和蔼。服务员的态度非常和蔼。和气，和气，gentle。Kindly，这家店的老板说话很和气。这家店的老板说话很和气。中国人相信和气生财。中国人相信和气生财。目光，目光，expression in one's eyes，所有人的目光。都集中到了他身上，他立刻紧张起来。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到了他身上，他立刻紧张起来。这个人目光短浅，不值得交往。这个人目光短浅，不值得交往。慈祥，慈祥，of an elder。Kindly, affable。我的邻居是一个慈祥的老奶奶。我的邻居是一个慈祥的老奶奶，她的面容温和而慈祥。她的面容温和而慈祥。跨，跨，to step, stride。所有人都往前跨一步，所有人都往前跨一步，跨过这道坎儿，你就成功了。跨过这道坎儿，你就成功了。自主，自主，to decide for oneself，to be one's own master。这是我们公司。自主研发的技术，这是我们公司自主研发的技术。他不由自主地笑了起来，他不由自主地笑了起来。本，本，don't，needn't，本跟我说这些，我不想听。本跟我说这些，我不想听。兄弟俩本体多想去海洋公园玩了。兄弟俩本体多想去海洋公园玩了。脱离，脱离，to break away from，to separate oneself from。英国已经正式脱离欧盟了。英国已经正式脱离欧盟了。病人已经脱离危险了，病人已经脱离危险了。诱惑，诱惑，to entice，to tempt。他们以巨大的利益诱惑他，他们以巨大的利益诱惑他。你也太经不起诱惑了，你也太经不起诱惑了。无比，无比，to be incomparable, to be unparalleled。粉丝对我的肯定让我无比开心，粉丝对我的肯定让我无比开心。我怀着无比激动的心情见到了我的偶像，我怀着无比激动的心情见到了我的偶像。向往，向往，to yearn for，to look forward to。所有人都向往自由的生活，所有人都向往自由的生活。希腊是我无比向往的地方，希腊是我无比向往的地方。孤独，孤独，lonely。Solitary。
我不想孤独终老，我不想孤独终老。有时候我挺享受孤独的，有时候我挺享受孤独的。哭鼻子，哭鼻子，to cry, to weep。他总是动不动就哭鼻子，他总是动不动就哭鼻子。小朋友，你为什么要哭鼻子呀？小朋友，你为什么要哭鼻子呀？片刻，片刻，short while, moment。他犹豫了片刻之后走了出去。他犹豫了片刻之后走了出去。我想休息一下，哪怕片刻也是好的。我想休息一下，哪怕片刻也是好的。步伐，步伐，step, pace。我们得加快步伐了，我们得加快步伐了，我们得跟上时代的步伐，我们得跟上时代的步伐。包围，包围。To surround, to encircle。我的书房里书太多了，我已经被书包围了。我的书房里书太多了，我已经被书包围了。中国的自主品牌必须在外资品牌的包围中寻求突围。中国的自主品牌。必须在外资品牌的包围中寻求突围。感染，感染，to infect, to affect。医生要穿好防护服，防止被病人感染。医生要穿好防护服，防止被病人感染。他的笑声感染了全班同学。他的笑声感染了全班同学。恨不得，恨不得，to be anxious to be dying or itching to。我恨不得一拳把他打倒，我恨不得一拳把他打倒。你让我这样难堪，我真恨不得掐死你。你让我这样难堪。我真恨不得掐死你。跟前，跟前，in front of, close to。他微笑着走到我们跟前，他微笑着走到我们跟前。别在我跟前晃来晃去的，别在我跟前晃来晃去的。团圆，团圆。To reunite，春节是一个合家团圆的传统节日。春节是一个合家团圆的传统节日。我喜欢大团圆结局的故事。我喜欢大团圆结局的故事。近来，近来，recently，lately。您近来身体可好？您近来身体可好？近来发生了很多事，近来发生了很多事。酝酿，酝酿，to brew, to ferment, to deliberate upon。去欧洲旅行的计划，我已经酝酿很久了。去欧洲旅行的计划，我已经酝酿很久了。大家酝酿一下，我们一会儿再讨论。大家酝酿一下，我们一会儿再讨论。